冬天不要再去奶茶店了，快试试这六种超好喝的水果茶，补水又滋润。草莓百香果柠檬红茶，煮的时候记得加点冰糖，喝起来酸酸甜甜，满满水果香气，冬天来一杯全身都变暖了。金桔话梅柠檬绿茶，清爽又好喝的金桔话梅咸柠茶，酸甜咸甘，让人回味无穷。苹果山楂陈皮红茶，吃大餐后来一杯，解腻又消食，酸甜爽口，感觉比卖的饮料还好喝。火龙果蓝莓绿茶，满满花青素，好看又好喝，太适合女孩子了。石榴苹果陈皮红茶，石榴的甜香混合着红茶的醇香，喝上一杯暖暖的，真的好幸福。雪梨银耳百合枸杞冰糖，这个搭配特别适合干燥的秋冬季节，用炖盅隔水慢炖，营养不易流失，还不容易糊底。出锅后撒上枸杞，冬天喝上一碗滋润又补水。这六种养生水果茶饮滋补又好喝，推荐你们试一试哦。